感恩师父，感恩菩萨，帮我看一下2013年属蛇的男孩，脑袋出问题了。啊，我看看啊，几几年的？2013年属蛇的。哎呀，他这个问题严重了，他现在的魂魄不齐，魂都不在，所以他讲话语言什么都受障碍了。嗯，对，不会说话，也不会找路。看见了吗？那这个问题非常严重，这个孩子到人间来基本上是来还债的，这个孩子应该活着没刚生下来没多少时间就有可能走掉的机会。嗯，是是是，医生也是这样说的。然后去年，然后医生说他可能过不了夏天，然后我正好就接触了心灵法门，然后他就过了夏天。大家看到了吧？那你要继续啊，继续念经，那么接下来他就能过掉冬天了嘛。师傅，你给他放了多少生啊？放生我每个月放400块钱鱼。那你条件很差，你不要放这么多鱼，好吧？你条件很差，我劝你好好的许愿，说孩子好了以身说法，而且好好念经。这个孩子现在看他的命根，对方拉住他很厉害，应该，我不想讲给你听，你想知道吗？想知道，师傅。最拖最多拖1年半。嗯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师傅，是我和他爸爸的原因，还是小孩自身的原因，还是祖上业障的原因？他还要查原因，他还要叫台长。用这个功能帮他查原因。嗯，那你就告诉我你属什么啦？我属86年属老虎的。你先生呢？87年属兔的。是你家族的原因。你家族里边有一个人有杀业。我爸爸。大家看见了吗？师父，孩子脑中有囊肿，然后我看医生，有些医生说要他手术，有些不要他手术，我不知道要不要手术。你就要问我要不要做手术是吧？属什么再讲一遍。2013年属蛇的男孩。你要他好的话要做手术，不做手术的话不会好，但是在做手术的时候你要狂念经，要许愿小房子108张，这样一次一共念8次。听得懂了吗？听得懂。然后这个孩子可能会动手术比较平安，因为他这个病有点怪，医生都觉得他很怪的。对对对对，医生也说不出原因。对对对对，说不出原因的病，明白了吗？你求求菩萨吧，你哪一天如果晚上做梦看见有菩萨来在他身上放一下啊，级别如果差一点，有一个穿西装的人在他的身上放一下，那也有救了。谢谢台长。啊，台长，我儿子那个名字你帮挑一个吧，他本来叫李成宇，然后我听你的开示就是李成宇名字取得太大了，然后我自己选了几个名字，你帮我挑一个吧。一个李培宁，一个李书安，一个李伟新。姓李呀？木子李。我告诉你，你现在改名字没什么用的，这个孩子业障很重，一般的等到他大一点的时候改，的确名字是太重了，李成宇是太位置太大了，这个名字不是太好，因为凡是宇宙它就是空空，实际上一个人根本承受不了的，听得懂吧？所以你要把他名字改是对的。那你把我这里5个名字挑一个吧。你就挑第二个嘛好了。李书安。对了，平安。谢谢台长，谢谢台长。台长，我老病群里有个什么求师父开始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观世音，感恩卢俊师父。我儿子2000年属龙的。你儿子啊？来了吧？没来啊？来了，在后面。在后面是吧？两千年属龙的。
也是魂魄不齐啊，你要给他开始早上要给他叫魂的。对的，经常自言自语。我告诉你，他经常会自言自语的。对的，对的。师父，我想问问什么原因孩子自言，因为我想真正性的忏悔。他有一个外婆，有一个女的老妈妈在他身上，过世的亡人，听得懂吗？外婆在。哎，我不知道，反正一个老妈妈，眼睛不大，脸长长的，听得懂吗？师父，他那个头上有像法师一样那个点。你们看看台长可怜不可怜？因为有很多人呐、啊，就是说一看这种大法会菩萨来了，他就拼命要救度，他身上的灵性就会跟着他闹。所以你们都知道，帮人担业的这种很厉害的。师父自己的业障自己背。所以有时候法师我也是很心疼他们，他们开完水陆法会之后，很多法师都生病的，大家听得懂吗？师父，我很想知道、啊、孩子那位不知道三到四岁的时候到他带他到庙里去，他突然对弥勒佛说，菩萨你救救我，现在他自己也念经，还有他头上 有点呢，就是那个像法师头上那种点，不知道什么原因。嗯，没关系的，你帮他好好念吧。嗯，这个孩子大概要念2300张才会有好转。好的，你这个人比较小气，经也不舍得念，你小房子不够，明白了吗？好的，好的，好了。好，感恩师父，感恩师父。